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凯乐，欢迎回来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来到了 Pajayam Thai Square， 我们来这边呢吃东西。这间餐厅叫做成功咖啡厅。我们今天呢就是要进去这间餐厅里面吃东西。我们来看看里面有什么东西吃吧。马铃薯，那咖喱不是很辣。然后呢，这马铃薯呢，还有一点点那个胡椒粉那边。我们来吃这个千豆。Thank you。你不到，你不到。好吃。星期一到星期五呢，他们大人呢的消费是48块，而小孩子4岁到11岁的是24块钱。我要去上厕所啊！我要去上厕所啊！今天呢，我一家人呢10多个人呢，我们来这边吃东西，所以呢，今天我们吃到很饱了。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点赞、分享给你的朋友或者父母看。最重要的就是订阅我的频道。拜拜！哎，等等，还有一件事，如果你们想要我介绍您的餐厅，就记得请联系这一个电话号码。拜拜。